夜里看球，最怕的不是比分落后，而是那种明明感觉要进，却慢半拍的懊悔。你盯着盘口水位的细微变化，心里隐约有个猜测，却没有十足把握。等到犹豫过去，场上已经响起进球的欢呼，盘口瞬间封死，机会像被关上的门，再也推不开。这套 AI 预测工具就是为了让你在门关上之前跨过去。它的核心是泊松分布算法，将欧赔波动、攻防数据、射门与射正频率、球员状态变化，甚至教练临场调整，全都装进同一套模型里实时运算。盘口每一次细小的抖动，它都能判断是虚张声势还是蓄势待发。半场迟迟未破蛋，破蛋提醒会第一时间亮起。拖到80分钟，它生成的绝杀概率曲线能让你提前看到可能的终结一击。它不是靠猜，而是靠长期积累出的稳定性，胜率稳定在80%，最长连红31场，半年难得见3连黑。这意味着它能在无数场比赛里持续给你可执行的判断，而不是偶尔蒙对的惊喜。当别人还在等进球来临，你已经按下了提前部署的按钮。足球场依旧瞬息万变，但你不再只是一个被动的见证者，而是一个能提前读懂剧情的人。